家人们，我阳了，实在起不来拍视频。大家趁着快递没停，赶紧囤生活用品。这一箱有20多包，平均下来的话1块多一包，还挺划算的。这个纸1块多一包，还挺厚的，不会连抽。今天快递挺得早，现在不囤，小心阳了之后没纸擦腚，没纸擤鼻涕。